愛寶和孩子的進入，好像并没有给我生活带来任何的影響。我所担心的問題，似乎都沒有發生。但是，這種看似平靜下面，總是讓我感覺有些不安。到了，謝謝。愛寶，送你回來這麼多次都沒有經過你家，要不我們去你家坐坐吧？當然好啊。逸軒，行嗎？當然可以了。愛寶家真漂亮，很溫馨的感覺，你覺得呢？挺好的。我特喜歡這沙發。哎，你說我們找機會把我們家再裝修一下吧，可以參考愛寶家的風格啊。你說了算。来，喝杯咖啡吧。謝謝。這咖啡真香。逸軒，你也試試啊。喝了咖啡，我晚上睡不着覺。愛寶，你們家都是你自己布置的嗎？一個學設計的朋友一起幫忙布置的，很有家的感覺。